7月10日，邓紫棋在个人微博晒出一张自拍庆祝出道纪念日，并配文：不知不觉出道11年了，11年前的今天我还16岁，刚推出第一首主打歌《等一个他》，一转眼就11年了。今天的我拥有很多，最珍贵的是一路上收获到的每一个你们，真的感觉自己很幸运，因为不是每个人都能在追梦路上拥有这么多支持与陪伴。谢谢为我庆祝的每位骑士，谢谢一路在我身边的每个人。照片中邓紫棋扎麻花辫，妆容精致，粉丝也纷纷表示宝贝出道11周年快乐，以后的每一个周年都有你的骑士在，我们一直都在爱你。